当大风来袭时，连鸡都能乘风而上，飞上天去。但这并不意味着鸡飞上天就能变成凤凰。风停了，鸡依旧是鸡，凤凰还是凤凰。在股市中也是如此，一时的涨势可能让弱势股看似强大，但当市场平静下来，真正的强弱就会显现。因此，选股时要认清本质，不要被短暂的风势迷惑。只有真正具备实力的股票，才能在长期中脱颖而出。张宇明分析师在 YouTube 频道里面搜寻关键字，然后完成订阅，按小铃铛就可以持续来观看追踪张宇明的 YouTube 频道。